年近九十的泰雅齐老，一辈子居住在一个以云雾为名、从未在媒体前出现过的聚落。那条联系外界的古道，有他从年幼到壮年的无数记忆。那是母亲拉着他的小手同行的思亲小道，是他和同龄好友一起拼搏奋斗的营生之路。即使年迈体虚，他也坚持一步步带我们走完全程。隔着足语，他的叙说似乎裹着一层迷离飘移的云雾，但老人家坚毅的态度、诚恳郑重的语气，让那些悠远的故事透着温暖浓烈、深情而神秘的气息。夜里，老人家居住的聚落闪着点点荧光，清晨静静的山村里、静静的山岚，唯有咖啡异香喧闹，把大家从荧光飘忽的梦境中唤醒。这是泰雅独有的咖啡，飘散在坚实第一村。刀子啦，芋头，哦，南瓜，哦，那还里面打叶莲的，以前的不是这样子，后来乡那个乡公所就来做这个，以前没有这个阶梯，没有，它是都是像这样的平平的这个，哦，所以以前就在这里很种东西，是，以前都是地嘛，就是没有那么多的那个树啦。还叫他平头黑甲爸爸不管了。哦，他说这一块哈，曾经我的祖父在这里耕作过，那个时候他们是住在上面。刚刚说种一些东西，有种稻子在这边吗？有没有很熟啊？八个有这样啊？有啊，旱稻，旱稻，对，不用水，不用水的，他这个就是旱稻，有一种可以住在旱地，对，不用说太多水，他就可以种在这一边这一块。对对对，就是这一块。这条山径有许多游人踏过，五十多年前也曾有孩子每天经由它走上知识启蒙之路，更有两小无猜纯纯的爱意在山径上悄悄酝酿。对于和我们同行的泰雅族长者，这条路意义更是深远，那是他和几位好弟兄辛勤维修整理、一起奔波营生的道路。年近九十的老人家重回多年没走的旧路，很多已经淡忘的当年记忆霎时在脑海里汹涌翻腾起来，那些充满情感的往事每一段都温馨动人。哦，那边有一撮那个贵族的地方，是爸爸亲自住在这里的，他们在这里住了大概几十户，那个地方都是几十户。道路的两旁就是过去爸爸和阿公就住在山坡这边。对，那是爸爸大概也是才4岁5岁左右。所以以前这边都有一些房子。有房子。那边不是有竹子吗？那边还是你种的，阿公种的。就住家在这里。住家在这一带。等于是你的阿公住在这里。对对对，我的阿公。哇，那看不出来，是你说用什么盖的房子？竹子。竹子啊。对。很难想象的，那个阶级吧，阶级是我们住的。哦，那个是那个麻竹，麻竹，对，不是贵族，麻竹。这边有一个山坡，过去就是你大使的爸爸他们都住在这边，有几户在这边。就别的那上，那上你家吧，没有别人，没有别人。哦，对不起，我更正，是阿公他一家人住这里的。后面一点的话就有别人住了。哦，所以陆续从古道这边沿途就有人家，沿途到那边就有人住。所以我们这样看都是一片森林啊，树木都长满了，所以很难想象过去就在这古道的边边，很多泰雅族的房屋分散在古道的附近，还包含宇大使的爸爸，所以难怪宇大使对这边非常的清楚，道路上的每一个点过去是什么样子，那有发生过什么样的事情，
种过什么样的作物，每个地方他都记得清清楚楚啊。但是刘大师一定要带我们走这一段，因为刚刚也是跟他说，是不是年纪太大，也不要太勉强走这个山路。他就说，一定要带年轻一辈的，把道路周遭的一些故事，还有过去在这条道路上发生的一些点点滴滴，告诉我们年轻的一代，让这条古道更充满着历史的记忆。不过看他这样走，真的是蛮佩服刘大师的。我们年轻人，加油！这石头哦，已经腐败了。哦，刘大师，这边有看到很多以前留下来的石头。对，这是石头很多的话，买到一边就放一边的。就是边边很多石头，把它对集中起来。对对对对。那房子在哪里？房子在那个。竹子那里，就竹子那个地方。哦，刚吴大师都不休息了，大家嘛在，就跑上来了，去找他以前过去的生活的记忆啊。哦哦。原来说这边是他们以前捡石头堆在这里。因为他们怕会那个土会腐蚀掉，他们这旁边都有种东西，怕说雨天他们会滑落，所以他们就用石头来挡着。用石头砌起来当驳坎。当驳坎。这边看就更清楚了哈，是，就可以看到上面那个麻竹，麻竹是，对，麻竹就是房子的地方，对，是。那这有砌石头，这边这一块都是种东西，是是。哎，但以前种东西水怎么来啊？嘎里弄下嘛，有来啊，那个有水啊。从哪里来嘛？然后往那走了，嘛，就给下了。哦，那就是水，就是水郡，水郡，就是从那个河流那边引过来的水。哦，这边有水郡引过来，有。我们上次从南平那边，对，走那个水郡有一条嘛，对，是。哦，阿公来真的可以给我们讲好多故事哈。对，处长，你以前看过这些遗迹吗？嗯，没有。我也没有。没有看过，但是我懂事了。妈妈会带到我去玉米田里面去采收她种的的时候，我说哎，奇怪，为什么有一块一块石头？她才告诉我，这个是以防土石。哦，那像以前刘大师啊，还有他就是你妈妈、阿公那边，阿公的家，像这边你之前也没来看哈、哦。一直没有，这是第一次，也是第一次。所以听到这个刘大师讲，真的好感动，很感动哈、哦，是，很难得。刘大师刚刚看他在休息，就跑过来了，就冲过来，他就是一直要来看。小过还是很热的嘛，说、哦、他说反正下个大姑母然后就是历史见证。那个日本人哈、哦，我一个日本人哈达克亚嘛，叫到哈达克亚马上，哈达克亚马孩子了哈、哦，我的他比较。我是八十八，我是八十九了。他本人哈、哦，他好像到那边，他干嘛？我他读书上那姑娘。现在这个人是他以前的同学。你说有一个日本人？有一个日本人是他，叫做他。他大概亚马。他大概亚马上，他也来过这个家。老人家哈、哦、都会去打猎嘛。那个日本人说：“哎。”我们小的时候，我记得你拿了那个给我吃，老鼠啊，老鼠给他吃啊，老鼠，我跟你讲老鼠，就是以前有日本的同学，对，来你家，对，请他吃，对啊，老鼠，而且这位同学，他两年他就会回来这里，特别找爸爸，对，你回去日本以后都还有回来找，有生病啊，不过可能最近两年就没有。回来是不是生病来是什么？他每次都有来，就在这几年都还有回来，对不对？有很会讲原住民的话。哦，他也是八十几了哈。八十八，差一岁。哦，对，同学。哦，那你以前念书是在上面还是上面？哦，在上面。对。哦，那你是在内湾国小？不是内湾。哦。对，上面还有一个国小，还有哦，以前是没有，像我们的年龄哦，还是上面的学校，其他的我自己生的孩子都是就内湾读书，这个蛮好玩的。以前就是有大时念书是要爬山读书，在上面部落的学校，对，那你念书要下山去内湾念书了，接受好一点的教育，刚好相反，哇，这边充满着回忆哈。和老人家同行古道是一个美丽的意外，
我们从内湾的南平走顺路，接上一小段古道，和村长夫妻探访情人谷、情人石。村长回去告诉爸爸 ，MIT 台湾志拍摄认真仔细，也很愿意让受访者畅所欲言。老人家一听，兴致就来了，马上表示要亲自带路走古道。女儿担心老人家身体状况，但老人家相当坚持，认为唯有亲自上阵，才能把古道的历史，把自己一辈子的故事说清楚。事实证明，他的坚持是对的。有太多山里的故事，连村长都不清楚。透过老人家那口族语和他诚恳郑重的语气，那些悠远的故事虽然裹着一层迷离飘移的云雾，却带着一股温暖浓烈的神秘气息。我们不由自主地跟着他的脚步，跟着他奇妙的语言踏上这条旧路，一步步接近老人家记忆中的故乡。这里有一段旧的水路引水到他小时候住的聚落，我们就这么一点一滴地借由路旁的蛛丝马迹，让老人家拼凑记忆，带领我们回到他心中的故乡桃源。而眼前的山水古道也因为他的故事显得更加光彩生动。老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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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叔老嘎叔大叔厉害哦，哪有老嘎叔喽，老嘎叔老嘎叔啦，老嘎。我们刚刚是沿着河的左岸走，那过了绳子吊桥以后，走河的右岸，到这边有一个岔路，有两条路哈。那这边是去哪里？上面到哪里？木沙一路很厉害嘛。这个是六七零，这个是八零。八零，刘大师，今天要去你家要走哪里？走这边，走这边。走左边这条，上面这一条就对了。哦。所以来到这边就有分两条路，哇！那这条路六七零是现在还有人吗？有有有，哦，有大概有将近30户。哦，30户。嗯。哦，有亲戚住那边吗？有婆家。哦，你婆家是在六七零啊？对，嫁过去之后，我也是走这条路，非常难行。那今天到了岔路口，你要走哪一条路啊？我还是要跟你们跟爸爸一起走回娘家。哦，那这边是婆家。他一边是娘家这样子，娘家也是我的家。都可以那个喊六零六六七零都可以喊。都可以喊你啊，印度安吉布努吉啊。日西木兰拉开。哦，这条路不是日本时代去开辟的，是他们住在那边的人自己用锄头慢慢的去把它开挖的。这个是伊布努拉。这个是日本开的。哦。这个在日据时期就开的路。对对对。左边这条，那右边这条是。对对，后来自己后来自己开的路，自己开的路是哦，这样子，这样就了解。嗯，那听说刘大使之前有在这边工作，好像说还有受伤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他就在下面一点那一块，磨裂过轻，他就是拉了那个木马，然后就被木马甩出来以后受伤，他现在伤口还在。哦，脚受伤了，对对对。哦哦，他伤。哦，这边哈，火灾有断掉吗？没有，没有断掉。骨头没断，这是外皮受伤。但是那个祖宗的医院哈，人家把他都拿去那个心肌了。哦，祖宗医院治不好，而且不会，你就把你送到新竹省立医院去。哦，我刚从那个伤口看，其实受伤很严重哦。严重啊！拉那个木马。拉木马。就是要拉那个木头，对对，要搬出去这样子。对对对，哦，我知道，就是木马道，木马道就是有横的圆圆的木头，一根一根。对 对, 对。那有没有点那个油？有有有有有，会有会有，要很冰的地方会有。所以这个可以拉到哪里啊？拉到这些脚，这些铁线桥。对对对。刚讲的铁线桥。哦，这是我们今天入口的地方。入口的地方哦，那很辛苦哦，可以这样拉出去哦。是。是拉什么木头？那哦，很多九万家看见很多用户。哦，他说八字。他说什么木头嘛？你为哪弄那木头嘛？怎么样？是这样的木头。啊，就是一般的木头。哦，一般木头哦。对对对。哦，所以这边以前也有当过木马道这样。木马道。哇。是。爬到这个顶古马，顶古马这个不大，顶古马古马打那有，顶古马那个，顶古马那个样子，马去收车，收车的。啊。
再来是再来就是用那个什么有轮子的，它要有挡，等一下要停住的时候，他们有做那种的一个挡着，就刹车刹啊，对刹车的那种的。哦，所以就过去有运送一些木头出去了。是，除打好是那行车那边呢，在古都刚好那个妈妈哈怀孕了。他说刚好是我在妈妈肚子里怀孕，结果那他受伤的那时候刚刚跟妈妈结婚大概不到一年，而爸爸受伤他在医院照顾的同时没有办法，就在把我生在那个医院的地板上面，因为对就这样子来不及了。很多不是冰那个病房的病人，对的，一般人一病人，哎，怎么样？马蒂输掉，哦，你把护肝过不去。哦，他就是说，因为那时间到了，妈妈就随处就在地板上把我生出来，然后听到小，听到那个婴儿的那个叫声以后，爸爸就这样一波一波的赶快去看看这个小孩，那个时候护士小姐才把这个婴孩带到护理站，这个婴孩就是我，是，所以你的出生也很特别哈，在这个很忙乱之中就突然间就生出来了，就生在地板上面这样子，对，哇，那以前小孩子比较活力比较好哈，随便都生出来，后来带给他读书啊，在这拿到部队那边读书啊，给他护士学校。哦，他的意思说我长大了以后啊，没想到这条路还是要在医院里面工作，就在那里上班。哦，对，像村长是念这个护专是，然后后来听说又去日本去进修，听力方面的。哦，听力方面，那后来是担任什么样的职位？就是听力语言治疗师。听力语言治疗师这样子。是。哦，这感觉很专业哦。对，你的出生很特别，是，就是爸爸受伤了，然后妈妈在忙乱之中生下来，对，是这样子。无论是有大死工作受伤，还是村长在医院的地板上慌乱诞生，都透露着独特的时代气氛。物质匮乏，人们为了生存奔忙，有辛苦有危险，却忙得踏实。孩子在火车上、三轮车上出生的事时有所闻，却几乎没听过母子因此丧命。人就像野花野草一样，质地粗糙而强韧，那是现代人无从想象的生猛年代，一个不该遗忘的年代。